4种情况提醒你，变速箱可能要出故障了，要么你赶紧去修，要不然赶紧卖掉它去。现在真的有人这么干，发现车子有比较大的问题了，但是呢，这个问题还不是很明显，他赶紧把它卖掉了。言归正传哈，哪4种情况是变速箱坏的征兆呢？第一，声音异响，常见的它有3类，一类是尖锐的异响，像金属摩擦那种啸叫声，懂；另一类是嗡嗡的，车速越快，它嗡嗡的声音越大。还有一类就是停车的时候，已经在 N 档了，或者是在 P 档的位置，这个时候变速箱还有嘎嘎嘎的金属敲击声。第2种就是异常的抖动，无论是怠速挂到哪个档位，只要它出现了比之前明显的震动，有行驶中的也表现在换挡的时候。总之，只要是以前没有，现在比较明显的，那就是变速箱坏的征兆。第3种就是换挡不顺畅或者自动跳档，又或者换挡呢响应很迟钝，这也是坏的前兆。第4种就是直接了，那就是变速箱有好多地方出现漏油了。这4种情况出现呢，这就代表说你变速箱可能有明显的问题了，只是暂时还能开，该修该卖，你赶快尽快吧。理解的帮老黄点赞。